一朵静美的小花，妖娆着，芬芳着，手一记轻挥，温暖的过往流年，嫣然花开，朵朵鲜雨，幸福满襟，知足满怀。平日里，一半烟火，一半清欢，古碗瓢盆交响曲，柴米油盐酱醋茶，那是人生之烟火味，谁也离不开的生活本真。给岁月一份留白，给自己一份寂静，让思绪在音乐的韵律中舒缓，让心灵在静静的流水里涤荡感悟。读光阴，读岁月，读过往，从而渐渐读懂了珍惜，读懂了人生，珍惜家人，珍惜朋友，珍惜过往，珍惜每一缕阳光，更懂得了珍惜自己，善待时光与岁月，给生活一个微笑，懂得微笑，学会坚强，在奔波忙碌后种一份清浅，让时光静谧一窗饱展诗意清欢。听一首歌谣，沏一壶清茶，写一段文字，让日子在烟火里依着生命的暖阳，在时光中缓慢而优雅的前行。平凡的日子，鸟语花香，尘世云淡风轻，心中装满阳光，心香明媚与清欢，岁月自然美好，花开花落，月圆月缺，流水的年华留不住岁月的脚步，心若平常，何处不安详，待心境从容，待心性婉约的，让心在素静的文字中遇见那个最初的自己，洗尽铅华，心如止水，在一粥一饭里种下诗意，种下清浅，在一花一叶里收获快乐，收获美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